也交通的冲突也有激战。昨午台中雾峰有车甲人弄着，也掠出的这只车顶的人呢，无爱报警察，佮举刀仔呢甲人呛声，落尾又是甲车驶咧来绕跑。规程是去红翕落来，也即马警察是看车牌落去对查。箱仔车甲轿车发生车祸，也毋过箱仔车的司机无落车来处理，反倒当是即个坐司机边的人落车，甲风弄着轿车司机来冤家。咱出代志叫警察来就好啊啦，嘛是讲这个开轿车的人想要报警处理，也毋过对方一直大声讲话，而且行路也无驶，敢若有啉烧酒。因为这个开箱仔车的人自头至尾拢无落车，讲话也无清楚。开轿车的人看到对方逃走，有时暂停录影来搜证。你要闯啦！你开我的门要闯？我碰人哦。不过可能因此引起对方的不满，坐箱仔车这个人雄雄对车顶摕一支刀出来，轿车司机赶紧报警察。不过箱仔车随驶离开现场，全部拢互轿车行车记录器翕来。本分局将主动积极追查，针对亮刀男子违反社会秩序维护法第63条第1项，无正当理由携带具有杀伤力之器械者，处3日以下拘留或新台币3万元以下罚款。警方讲，这个车祸发生在初五暗头晚6点的时阵，两车拢伫雾峰区北环路上。轿车当时伫箱仔车后壁停在红灯，也毋过不明原因，箱仔车向北久，弄到轿车的车头。警方依照车牌号码追查2名涉案的人。记者综合报道。